就是未来5年的话，其实国家在科技领域，在大湾区里面的话呢，就通过携手香港、深圳跟广州的话呢，打造另外一波更加国际化的一个科技的一个生态。那另外一个部分的话呢，就是跟这个基础建设有关。在大湾区里面的，比方高铁公路的建设的话呢，为我们带来一个1到2小时的生活圈，带来很多的一些便利。那这一部分的话，也是我们从商的，或者是说我们做青年工作的话呢，很吸引的一个地方。我们商界的，或者是说我们的香港年轻人，其实很应该就是马上去看看自己所在的行业，自己擅长的地方有哪一些是可以跟“十四五”里面讲到的，期许香港参与到大湾区建设的这些关键的领域里面，找到自己的一个抓手。然后呢，马上的话呢，就等疫情好转了，我们就通关了，我们就马上要去大湾区里面去把握这些机遇。咁我哋好多我哋嘅工商界啦，同埋我自己本身我哋青年創業家總商會嘅會友咧，其實聽到呢啲措施咧係即係感到非常之高興同埋正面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其實即係大家都知道，尤其是我哋創業家，其實你要發展離不開我哋需要政府嘅支持、政策嘅支持。因為如果你有政府同政策嘅支持，我哋叫做咩？搭順風車跟住國家嘅發展走勢去走，咁啊事半功倍。落實這個愛國者治港的原則，完善選舉制度後，將呢能夠營造一個更好的營商環境，讓我們企業家能夠快速的維護發展的動力，讓香港能夠繼續繁榮穩定，讓我們所有的市民能夠安居樂業。